the three pucks. Three pucks?好久不见啊，各位。这我也会。阿卡贝拉。 他这个是在比赛，泰国大运动。嗯，太久没出现了。好，我知道你们很想我，好不好？知道，我知道。嗯，这个露出来没关系。 那个 Billy Ash 的，他讲哎，对，等你等到发霉，我也太久没看，对呀，博尔今天超有粉，OK， 樱桃也好吃，好吃。 真的很好吃，而且我是很讨厌吃皮下面油的人，然后他那个油都能接受，就是他真的很好吃，就不能等它冷掉，他热热的很好吃，真的。旁边你哥哥吗？不是我男朋友。哼。没有啊，他在高雄，旁边是我男朋友。哎，不会，该走了，秋平安，秋平安去，秋平安开播了。 高一点。应哥唱歌了，没有啦，我男朋友了，我们刚刚去约会，现在才回家。 主播已经交男朋友了，请各位勿扰。对，我男朋友也是主播，他在 Twitch 开播，哎，你是不是都没有开播最近？ 今天晚上该开，今天在我家开有病。我刚刚打 PUBG 刚刚看，应该要2个月，你这么久吗？2个月没开吗？2个月差不多。哎。
给你听我们团员好不好？你听他唱，他在大嘻哈、哦。你看，你来跟我讲吗？对。我好像有看到你播。嗯，他跟他朋友一起做的。喂。哪里？我最喜欢这段。你可以去啊。你等我回家，不不缺人了。你可以唱一个 rap 啊。我不会。帮你选一首 rap 来唱。好，我会唱那个叫什么？啊、那个 rap。不是那首，你知道那首吗？嗯。那个有男有女唱的那个。有男有女的 rap。那什么？那是 rap 吗？是 rap。他说，等下。哪里的？就是那个饶舌歌手，不全饶舌歌手的歌手。抱歉，我是饶舌歌手。不是。什么？饶舌歌手麦吧。等一下，你要唱男生呢、欸？我不会唱。你会唱？我会唱。你会唱？是你让我懂得原谅。对啊，不是饶舌歌手的歌手，你等下自己听就好。他们说，拜拜拜拜。没空看电视，打开 KK， 把歌词我的名字，又是关键字。你会啦？女生的，你也不会。男生女生都有。我真的不会。哎，不对哦。应该是这个。这首歌是什么？来找歌词的。仔细听，各位仔细听。忙着想电视，没空看电视。打开 KK， 把歌词我的名字，又是关键字。不好意思，一习惯。他的歌词出现的很慢。I'm a fan， 随便变，突然弄在冰冰冰循环。上一张都还没下榜，下一张又准备上榜。不需要多大的排场，我那就是 have fun， 他妈太高，当时不是很早知道我就带件外套，标准锁的太久，最近盘的有点歪掉。Let it all in again， I just win and win and win， this goes on for all my exes。 Let me know， 一直入围金奖，好像是我有白票，但这段 dreamy 的提名评审是不是有嗑药？你看为什么他的歌词会出现这么慢？一直入围金奖，好像是我有白票，评审是不是有嗑药 ？Lay out in my game， I just win and win and win。他们怀疑我们是不是有卖榜，卖榜。All that long play songs with my song。My song， 他开白行就像在开奖。Oh， 我的天，今年过年 ，We just win，
my song, my bad。其实我也不想这样，我正排行恋人的小老鼠，想跟他都有吃下不来。该你了，买宝我唱。那你要唱什么 rap？ 我要听 rap。要听 rap。我会唱《天上飞》。你在说什么鬼？《天上飞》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你唱。来，我听，直听哦。来，我看一下他歌词。这歌词好像比较好。Bounce。对啊，靠记忆，靠下一首歌是什么？晃动，一起来。No bounce， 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在天上飞。举手晃动，一起来。No bounce， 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在。根本拦不住，天赋加努力造就我的 groove。都说酷，美女换套 room， 大事是 do， 飞飞 do， bad moon。没时间继续休息呀，这一面圈让我弄你呀，吃饭前让我宠你呀，一个大嘴巴就在给你买礼物。独带胡说我带毒，生活全是海枯竭的 love， 找到其他我不在乎。Sky moon， 当你猜路，先帮我排除。Try so bad to get away from my hood， 别再秀高技，都是去臭老底。你们并不清晰，然后心机的对我定义，可 nobody know about me。孩子们复杂的道路，晚熟大了，见到我不叫个真的没礼貌。我没有练这一段，我只练前面。不会了，各位。我举手晃动，哎，我还会唱那个调，那叫什么？哪里 bounce？ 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在天上飞。举手晃动，一起来，哪里 bounce？ 顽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在天上飞。不停在你们在理会，哎，好厉害，他们垃圾队，哎，你们在我的外地追，哎，别人带还不在地飞，哎，兄弟三还不带。这个吗？你难道知道感受不到？不可以迷雾抓住你的声音，几百遍，重复了几百遍，重复的情绪，重复了熬过想你的夜。这思念难道知道感受不到痛？我知，可这过程我怎么可能会装作没事？教了我怎么爱你，却没教会遗忘。黑衣的举动撕碎我所有的理智，我心知肚明，不愿触穿你的另一面，却没想过如今变成我的 nightmare。近一点，因为我怕他的音声音会盖掉你。哦。我再练两个小时。
我等一下晚上我就会练了，各位，晚上我就马上练了。我们擦身而过，风卷起了沉睡的什么，情绪在怂恿，盛开的懵懂，有一种冲动，决定不沉默。毕竟有感觉的人不多，我不想就此错过。他没开嗓。眼睁睁看爱就这样过吗？至少我和你可以说说话，证明刚刚发生过什么。你吗？用表白换一份期待，能不能至少一点忐忑无奈？我心还绕着你徘徊，难道这是爱？泪水流过才明白，爱不爱原来心里早已存在，幸福不在千里外，让我勇敢表达爱，让我勇敢表达，让我勇敢表达爱。这个吗？真正敢爱就这样过吗？我至少我和你可以说说话，证明刚刚发生过什么。用表白换一份期待，能不能就少一点忐忑无奈，心还绕着你徘徊，难道这是爱？泪水流过才明白，爱不爱原来心里早已存在，幸福不在千里外，让我勇敢表达爱。你又见上个表白换一份期待，能不能就少一点忐忑无奈，心还绕着你徘徊，难道这是爱？泪水流过才明白，爱不爱原来心里早已存在，幸福不在千里外，让我勇敢表达。你独唱，我累了。我独唱啊，放着的话，那就那个吧，我们的爱吧。我们决定了，只开场就直接唱那么高的，这么高吗？我们，我自己自，我是旁边那个拉小提琴的。哎，握错边了呀，小提琴。一个收音送手机手，嗯，他这个没办法调子。Lydia 可以，等下可以唱 Lydia。今天主播想没有啊？前奏要把你卡掉吗？你快到。你的声音呢？我要放伴奏了，人家。云朵漂浮在蓝蓝的天空，那时的你说要和我手牵手，嘻哈来可能没本钱，一起走大世界的尽头。我可以帮你合音。好，你好。从此以后我都不敢抬头看，
仿佛我的天空失去了颜色。从那一天起，我忘记了呼吸，眼泪啊，永远不再不再哭泣。我们的爱过了就不再回来，直到现在我还默默的等待。我们的爱我明白，已变成你的负担，只是永远我还放不开最后的温暖。哦，你以后的温暖，你最后的差不多了。我以为是你给的。到了，去哪吧？怎么拿？怎么拿？下去开门，然后拿。他放在这。把它放着。你穿那个白色的。失去了颜色。那一天起，我忘记了呼吸，眼泪啊，永远不再哭泣了。我们的爱过了就不再回来，直到现在我还默默的等待。我们的爱。讲这外卖就人下去啊，我在直播，不然让我下去拿外卖可以，这是他负责直播，但是我觉得他肯定不愿意。我先拿到上面，等下在桌上吃饭。莉莉亚迷离的眼眶，为何流浪心碎的海洋，受了伤连微笑都彷徨。 Gypsy Love 为谁而唱，你会看见我看见你看见太阳，重复着悲伤。他走了带不走你的天堂，风干后会留下彩虹，我叫超多哎，看得出来。我帮你点鸡块，还有那个。莉莉亚，幸福不在远方，开一扇窗，许下愿望，你会感受爱，感受恨，感受原谅，生命总不会只充满悲伤。他走了，带不
的天堂，不该否会留下彩虹泪光，他走了你呀，留下总会有个地方等待。你去拿两个叉子。哎，我吃墨鱼面哎，我忘记我直播。你家你看这黑牌。哦，还是。还没完。对啊，不要不要。我还想吃。可以靠过来，把这收起来。可以啊。那这样不就是靠过来吃吗？白痴。泪光是我的、啊、还有个掉的我点一个鱼排是我的我的你不要吃这么多哎、欸、鱼排干嘛啦？不要！不是。好，没事，我先去处理。等一下，裤子都是蜂蜜。你手扶着裤子好不好？你手扶着裤子，你把它这样捞起来，然后去厕所，然后把裤子洗一洗。哎、欸，可以帮我洗一下我的衣服。我家地板很干净、哎。你干嘛、啊？你倒就算，还拍我的食物。那这些还可以吃哦，我家地板超干净。手机上都是啊，我去拿抹布。你洗过了吗？手机怎么办？那你有抹布？那你有抹布？啊？那是可以吃的。还可以。那我拿去哪里？哪里？只要非常重要。哎，这只有我十招了。没事啦，你拿那个抹布，反正抹布，然后去冲水，然后擦，然后擦呀。滚啊！你手机真甜。
确定有干净吗？你根本没有在吃吧？有啊，我有在擦。你来的时候我在擦哎、欸。那怎么那么？你猜哪一个是掉地板？啊？哎，怎么知道死这两个？其他的已经。哎，所以说我在全都是掉的。没有了，我的玉佩也掉了。啊，我让多一点空间出来。没事吧？晚一点再叫。这个要藏哪里？我们的饭，哎呀！我本来就要拿着，是你把我拍掉。欸、我本来要拿着的，啊，我的巧克力，我的那个蜂蜜。我怎么知道？那丢到袋子里面。什么？我开一半。还是丢在这里？对。
想带出去的爸爸吗？啊？啊？你带出去的包包啊？没有啊，你就放在那边装东西。嗯，买好一个巨款，就是可以加饭店讲。品牌没有分我品牌，你要吃啊？吃啊！谢谢。我不想要那么快。
蛮辣的。小辣哎、欸。对啊。你不能吃辣。我还要煮那个辣青面给你吃。你对我牙已经重了吧？嗯。好。嗯。对啊，他嘴唇上全都是。你还要吃吗？你不想吃？那你吃吧，不要吃。等一下去，你知道怎么洗叉子吗？他们有一个那个菜瓜布，然后有那个。那天没有啦，好吃的那种。黑色的眼神，你的指尖有一点轻绵，在谁的话语中会有感觉，黑夜的深夜我在想念，明明是为你才会改变，却回不到从前。那个卡在喉咙里咬不掉。难怪我刚刚那个面色难色，我要帮你做哈姆立克。有没有？我刚想说，难怪这个怎么咬断？刚刚这样，然后从喉咙里面抽出一个什么、啊、花枝啊、哦？嗯，花枝。那你直播出人命。直接上新闻，某女团直播，哥哥在旁边吃饭，呛到喉咙，来不及做哈姆立克吧，送医急救，抢救身亡。哪那么惨？你告诉你们练舞，看到了。大过年的谁练舞啊？我还在，我还没收心哎、欸。少年穿黑衣服，你看金木，嘴唇是黑的。我结果你们今天就在东莞展，我哥本来今天要去，我说可能会有粉丝，我不去。不太冷。为什么？那孤独摇滚的周边。对啊，有没有孤独摇滚的周边？你们今天有去的人，他说他想，他一直跟我推荐孤独摇滚。我去看 TP， 嗯，我们今天人有去哦，人超多哇，还好没去。他说人超多，还有人大半夜在那边排队，我看是不是。诺，真的假的？访问干嘛？你们小秋去了没跟你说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没关注他的工作。有一种强烈感觉，心跳在下垂。这个跟这个去冲水，然后丢在后面的黄色塑胶袋，然后这个洗一洗。这两样东西。有一种幻觉，像梦。有吗？一点点那个葱粉掉了，有没有吸管哦？没有。
不要说。我们还可以爱吗？还能说些什么话？表达还能做些什么事？长大才不会显得尴尬，我们还可以爱吗？虽然写着少女情的话，不是千里，不是太有吃啊！我要直播，如果说我在旁边，那我肯定会说，哎，我来，我来弄。对吧？那今天可以开场，不是很有兴趣，不是命令。为什么摇滚的东西已经没了？没有，我真的不是。你们要看我姐。有一天我问我姐，我们在拖行李，就我们在拿买东西拖行李的时候，我就问我姐，啊，那里，啊，就插这边，插那边就在晒啊。有一天我就问我姐，然后我就说，你跟朋友出去玩，你会自己拿行李吗？我很认真问她，因为我跟她出去，就是我们去哪里，我从来没有看过她手上拿东西过。我真的没有很想去，谢谢。你姐大姐，你姐姐，对，因为出去基本上就是我妈妈跟我姐姐手上不会拿，应该都是我哥跟我在拿。然后我出去玩那个是我啊，然后后面他就补了一句，哦，因为我有男朋友。今天平安要对我比爱心吗？平安对谁都比爱心，好不好？还能说些什么话？你要拿四十斤擦地板吗？嗯，那好像你放什么？那不走那地板，你再放椅子上。椅子。好像洗那件裤子。看不过现在在不在？肯定看平安，我会主推平安的。原来你跟哥哥对，没错。我累了，你唱歌吧。哎，你怕手机是吗？哎呀，可以为了你入住，不用，谢谢，人满。太久没吃辣，才这样？那你要怎么吃辣鸡？啊？那要怎么吃辣鸡面？有一种强烈感觉，心跳在闪烁。这件还蛮好吃的，可以加个星号。没吃过吗？没吃过啊。我也看不到。有红红，那我玩个。4.9分，哎。啊？先过来。啊，我的手机。哎，对啊，你把我手机借了，对不对？哪有看？不行，没收。没收个屁！你先唱歌，你看。那个，就刚才吧，说说话。你不会，那太高了，不行。高的地方你的帽子，来。我不要，换一首。两杯啦，不吃两杯啦。你下班了？你说下课吗？不是报到你。还能做些什么事？想着才不会
我们点那个陪玩好不好？你要叫他唱什么？我们可以叫他来唱一首歌。我看一下，可是他不知道是不是现在有在线。可以试试看。对，我先看他在不在，如果不在就算了。现在有空吗？有一点忘了孤单是什么感觉。回头发现自己不是陪玩，陪我不知道在不在，他可能在忙之类的。你先唱，没事。我们可以给他指令，不行，他只能唱一首歌。我点单就是点一首歌，就是点一首歌这样。他可能唱一首歌他就走了，这样口号环节。我跟你讲，我那天帮我哥点配完，然后他点那个唱歌的女生，真的是很播到六点半。敢不敢好了？没有，还有童话。不要童话。抒情歌，我说过。喜，你敢不敢？伴奏还是李子婷，你唱上去吗？你唱男生。我差不多唱他的，我不晓得，其实我不知道这都行啊。你唱歌都会伴着人声哦？不会啊。那伴奏啊？啊，不然你刚刚都伴人声。可是这个是代表都没唱，因为没有 key 啊，没有那个男 key 女 key， 这是女 key。我跟手机蛮对的。电话我还是接了，你约见面我还是去了，你传的晚安我悄悄回了，这样够吗？够吗？让自己忙碌证明还活着，让朋友陪我都不好意思了，我说不爱你你也就相信了，这样好吗？
好像唱林子玲版本。对啊，好高，你唱的好高哦。你敢不敢承认我爱上你的坏？你敢不敢说和我像爱我一样？发自内心的坚决。我这唱林子玲版本，还是要点。你敢不敢爱一个人如此卑微？刚刚那个人说是他的 key， 不是啊，你等下徐佳莹，他还有差，那个掉了，你只听比较低吗？然后他会比较嗨，整首歌的编曲的嗨。你还弄喉咙炸？你的电话我还接了。你见面，吃辣的会比较多痰。我懂。你传的晚安，我照常回了，这样够吗？够吗？让自己忙碌，见你还活着，让朋友陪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说不爱你，你也就相信了，这样好吗？好吗？你敢不敢承认我爱上你的坏？你敢不敢说和我像爱我一样，发自内心的坚决？哦，哦，是什么？爱如此卑微。你敢不敢无视我止不住的眼泪？你敢不敢说这段感情的不堪，全都是我的不对？你敢不敢爱错了人却不想面对？这完全不是我的调，还是 OK 啊？那个唱个低一点的吧。嗯。低一点的。想一下啊，薛之谦的。哎，薛之谦的小丑，不对，丑八怪。可以啊，丑八怪其实蛮高。丑八怪呀呀呀，能否别吧？薛之谦有什么歌啊？认真的雪是什么？想的那么认真，想的那可以耶，这首好听。其实我。薛氏唱吧，他最好那个雪糕饼，是吗？那个叫……夜深人静，好，听到你，那是爱情，偷偷的控制着我的心，提醒我爱你要随时待命。吞噬着我的心，爱上你，我失去了我自己。爱的那么认真，爱的那么认真，可还是听见了你说不可能。没下雪的上海突然飘雪，就在你说了分手的瞬间，的那么深。下的那么认真，倒映出我字字句中的伤痕。我并不在乎自己究竟多伤痕累累，可我在乎今后你让谁陪。你们想要听？啊，我听不到自己声音，就不知道从我在唱什么。听不到自己声音？没有耳返。桃子电台，对。桃子电台、
就是你长这样。什么叫也长这样？以前。吞噬着我的心，爱上你，我失去了我自己。爱的那么认真，爱的那么认真，可还是听见了你说不可能。一起去，我懂这种天下雪的伤害突然飘雪，而在你说了分手的瞬间，却下得那么深。下得那么认真，倒映出我躺在雪中的伤痕。我并不在乎自己究竟多伤痕累累，可我在乎今后你让谁陪。爱得那么深，爱得那么认真，可还是听见了你说不可能。没下雪的上海突然飘雪，就在你说了分手的瞬间，却下得那么深，下得那么认真，倒映出我躺在雪中的伤痕。我并不在乎自己究竟多伤痕累累，可我在乎今后你让谁背。最后还是只剩我一个人，漫天风雪，请别再把我的眼泪擦去，毕竟那是我最爱的女人。想听嘉宾，哎，我跟你们玩一个东西。累了。我跟我哥一人唱一句。好饱，好撑哦，我的声音到不到肚子。哪一个？上面啊，春班走。可是我不知道它多低。嗯，我跟你讲。嗯，你来，你先第一句。对不上啊，但是我们可以。分手后第几个冬季？今天是星期几？偶尔会想起。太低，你可以拉高一点，其实可以高一点。你突如其来的简讯让我措手不及，愣住站在原地。当所有人都替你开心，不是太傻傻清醒，原来早已有人为你定做了嫁衣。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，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。那这些天一步一步走进踏进心不知的场地，可惜这是属于你的风景，而我只是嘉宾。我放下所有来成全你的爱情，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你。好久不见的你有点疏离，握手还是如此客气，何必要在他的面前刻意。你们我的世界有过你，海蒂，白痴。嗯，好啊，你就要高哦。嗯嗯，我是觉得喉咙卡了什么东西，是刚那个，刚刚那个，那个花枝吗？不知不觉钟声响起，刚刚完全跑掉了。你说，换歌。哇，太低了，而且后面回不太会。
我起 key。你起 key。我起 key。我怕来不及。我要抱着你，直到感觉你的皱纹有了岁月的痕迹，直到肯定你是真的，直到失去力气。为了你，我愿意，懂也不能懂，也要看着你，直到感觉你的发线有了白雪的痕迹，直到视线变得模糊，直到不能呼吸，让我们形影不离。唱这个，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，至少还有你，值得我去珍惜。你在这里，就是生命的奇迹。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记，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。你相信的只我曾记得在哪。视线变得模糊，直到不能呼吸，让我们形影不离。如果为什么每次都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，至少还有你，值得我去珍惜。而你在这里，就是生命的奇迹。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，你掌心的痣我总记得在哪里。放感演员放感情导播拉成头，我们好不容易，我们身不时间太快，不如叫你看仔细。我怕时间太慢，也担心失去你。恨不得一夜之间直接白头，永不分离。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，直到还有你，值得我去珍惜。而你在这里，就是生命的奇迹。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记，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。你掌心的痣我总记得在哪里。在哪里？哎，这个我们放感情。什么？少在那边是什么情况？可是这个我不太学，会唱的。这很简单，这全部都是同一段同一个 key， 然后在那边，每次都烂尾。哦，想起来。你唱啊，我唱。起 key 吗？上天哪，难道你看不出我很爱他？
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？你要拆散他？拆散了？拆散？拆散了？拆？哦，拆散？哦，不用这么。你要拆散？不可以念拆啦。差不多就好了。你要拆？你要拆散？不是，拆。你要拆散他们、啊？也不是拆。你要拆散？你要拆散他们啊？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？你要拆散他们啊？干嘛？要不要抱住吧？不要。上天啊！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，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有个人在想他。我很痛苦，怎么了？我不在他身旁，你不能欺负他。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，最后距离叫他他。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了。知道放感情，都在笑。因为我一直这样做。换我请你。你请。好。上天啊！你是不是来到了看笑话？明知我还没能力保护他。学会放好以前的渴望，我们
那些信仰，要忘记痛难、哦、远距离的欣赏，近距离的迷惘，谁说太阳会找到月亮，别人有的爱我们不可能模仿，幻想几年后的原谅，为一场恋曲压抑身上，别再想念我，我会受不了这样，几年前的幻想几年后的原谅，为一场恋曲压抑身上，别再想念我，我会受不了这样。戴哥唱 TP 的歌会不会有变？他不会唱。唱什么 ？TP。我很讨厌这种伴奏听得不清楚，你不觉得吗？是吗？嗯。我是招惹孩子。快乐帮他们。我完全听不到，就是叽叽喳喳声音。你看，这是什么啊？这不是这个。这个伴奏很诡异，很杂。他应该是硬曲那个人。对啊。然后什么东西被打到的感觉。哥跳入门不可能。说一下，没有一点点防备，没有一丝顾虑，你就这样出现在我的世界里，带给我惊喜，情不自已。可是你偏又这样，在我不知不觉中悄悄的消失，从我的世界里没有音讯，剩下的只是回忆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我们曾经肩并肩一起走过那段繁华巷口，尽管你我是陌生人，是过路人，但彼此还是感觉到了对方的一个模式，一个心不是一种意想不到的快乐。好，
像是一场梦境，命中注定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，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，世界之大，为何我们相遇，难道是缘分，难道是天意，深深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，你存在我叔叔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，唱叔叔，你存在，你说我唱叔叔，我叔叔的脑海里，我的梦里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。满意了没？各位来数数啊！满意了没？你们满意了没有？数数凤梨，数数，哎，数数，数数。啊，我们不要再唱情歌了，好不好？啊，你自己觉得，你自己端选的。我们唱点欢乐的。一个字都打不出。那看起来就是很会争辩。差不多 enter 了，那太多了。OK， 好，王心凌，爱你。你唱那个前面，你会耶耶耶，你会那个吗？不会。有有有有 Cindy。伴奏吗？伴奏，前面是固定。跳舞，哎哎哎哎，看你跳就好了。你要唱歌，他没有，他是伴奏的。这是这很高哎。如果你唱这个喷嚏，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。如果半夜被手机吵醒，啊，那是因为我乱心。想想想，你说的话是不是别有用心？想相信，却又忍不住怀疑。你提醒，你看不到吗？我是否就是唯一？爱就是我召唤着你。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我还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一天，多一点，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来来来，希望在你的人生里，你的世界是一座城堡，在大头贴画满信号，贴在手机上对你微笑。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
可以。让我心甘情愿爱你，才会慢慢发现。心甘情愿。不烂尾，不烂尾。累了，累了。哎，穿这个很热。换你，换你，我不行。你唱，你唱。你要做一件事就不行。你的毅力没有了。你唱。你要唱什么？这体力。再培训一阵子就回来了啦。现在只是因为在家太多天，就一直躺在床上没有动，所以才这样子。跳个几天就回来了，行不行？快点啊！你好不好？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不，赵信哲。赵信哲怎么了？不好唱，他那么高尿了。玲玲说我昨晚说你很丑，为什么？是不是还那么爱值得？为什么是我唱？他唱。熬夜工作又睡不好，你完成你的目标。什么叫笨蛋台？漂亮台。要戒掉逞强的时候。玲玲会讲我好话，天哪！太阳要从太阳原本是从哪边升起来的？太阳从西边升。我刚说的，太阳要从西边升起来了。继续对我哭，对我笑，对我。至少我不知道不是南边或北部，因为太常有说太阳从西边升起来了，我就哎、我只需要你在身边，陪我吵，陪我闹，用好的我把过去，坏的我都换掉。好想听到你坚决说爱我，可惜回不去那一秒。你好不好？哎，唱那个无眠。啊，我不会啊，这真的不会。你会？这真的不会。你会？跟他唱。让你们听听我歌的台语。蹦来是什么？看不懂，台语的字。我的亲爱，你的心肝内，是不是搁有我的存在？永远拢在等，有时阵嘛会不甘愿，想讲要做伙过，其实就是着美丽的所在，所有的一切。希望你会当了解。今仔日为娘遐尼干，照着阮开暝拢袂当困，心上开始你问，你敢知阮对你的思念？希望你。咱两人坐阵回来，彼一天，
想以我的真爱在你的心肝内，是不是还有我的存在，永远都在等，有时候也不甘愿，想说要做伙陪，其实在心中你的他去日本买东西给我，然后他给我带这个，干嘛看时间？因为等一下要出门。